众所周知，飞机上是不允许带宠物的，但这对于铲屎官来说又岂会妥协？于是想出各种阴招。诺你瞧，这位孕妇慌慌张张来到检票口，小哥刚准备用机器扫描，就被孕妇阻止了，说会影响肚子里的胎儿。检票员也没多想，直接放他进去了。没想到这家伙竟是个骗子，待其坐下后，将衣服一掀，居然藏着一只泰迪狗。艾玛，这伪装术也太绝了吧！随即来了个登山爱好者，他头挂2只鞋来到检票口，别看他表面一切正常，实则暗藏玄机。里面竟装着一只小老鼠。天啊噜，没被臭晕算命大呀！有样学样的胡子哥，把小鸡放在透明帽子里。一旁的警犬闻到味道后狂叫，小哥心想这是把我当瞎子吗？简直尬到没朋友呀！这时来了个前凸后翘的妹子，小哥和警犬看后都在咽口水，这么大还是平生第一次见呢。谁料这凶器竟是假的，里面放着2只可爱的小仓鼠。妈耶，还真被他给骗到了。最后来了一位驼背老爷爷，小哥本想上前检查一下，结果被老爷一顿怒斥，看来这是要倚老卖老的节奏呀。入座后，老爷爷突然背后掏出一个小玩意，艾玛，居然是只万年王八。话说这不去当演员都可惜了，小伙伴们还有什么脏东西的阴招呢？